萧燕秋提前出差回来，他连连感谢贺红玲对父亲的照顾，提醒萧春生对贺红玲好一点。童司令听说童小梅把文工团的名额让出去了，他很生气。他知道童小梅从小的理想就是当医生，可部队医学院不对外招生，医疗队只招收工农兵子弟。童司令不忍心看到童小梅在医院干护士的杂货。听说童小梅最近和大院子弟走得很近，担心她学坏，童小梅气得大哭，连连解释那些子弟不是坏人。童小梅看到应征入伍的战士开始体检，她替萧春生着急，把萧春生不能入伍的原因如实告诉贺红玲。萧春生多次去居委会询问，一直没有他政审的结果。他拿出所有的钱买了贺红玲心仪的小提琴，迫不及待回家送给贺红玲。贺红玲想到他即将和萧春生分开，心里五味杂陈。萧春生去找梁东学武术，梁东随口说起今年新入伍的战士开始体检的事，萧春生心里咯噔一下。童小梅发现大家都刻意瞒着萧春生，特意在家门口等萧春生，把他不能当兵的事说出来。萧春生心里很难受，拿自己关在房间里黯然神伤。今天是贺红玲考试的日子，萧春生和叶国华一起陪他去文工团。贺红玲凭借娴熟的技艺顺利通过，他把这个好消息告诉母亲，母亲激动得热泪盈眶。萧春生、陈红军、童小梅、贺红玲和叶国华等人一起出去玩，他们拍照留念，最后去饭馆吃饭。萧春生对贺红玲照顾有加，叶国华故意当众让萧春生难看，口口声声称要去离文工团最近的部队，问他去哪个部队参军。萧春生承认他政审没通过不能入伍，可他坚信父亲萧炎培没错。叶国华质疑贺红玲不能等萧春生那么久，萧春生支持贺红玲去文工团。童小梅急忙岔开话题，请大家吃冰激凌。贺红玲一直犹豫不决，她不想在这个时候离开萧春生。萧春生鼓励她去部队好好拉琴，答应解决政审问题就去部队找她。贺红玲让她把心里话说出来，萧春生向贺红玲表明心意，两个人约定每天写信。萧春生来贺红玲家粉刷被烧的房子，叶国华也来帮忙。他承认自己不如萧春生，决定对贺红玲放手。萧春生和叶国华解开误会，和好如初。萧春生和叶国华等人把贺红玲家被烧的房子粉刷一新，贺红玲给他们熬了雪梨汤。看到萧春生和叶国华已经和好如初，他心里的石头才落地。贺母的病情稳定，医生让他回家休养，可他还想让叶国华请苏教授为他做手术。贺红玲不想麻烦叶国华，而且医生建议保守治疗就可以。贺母猜到他放弃叶国华，选择萧春生了，忍不住埋怨他几句，还把萧春生和叶国华的条件一一对比，劝他不要和萧春生在一起。贺红玲心意已决。贺红玲在等萧春生接母亲出院的时候，叶国华突然到护士站，贺红玲去接电话，特别提醒母亲不要和萧春生说什么不中听的话。叶国华已经和苏教授联系好，苏教授答应给贺母做手术，贺红玲婉言谢绝。萧春生在家里设宴庆祝贺红玲和叶国华去部队当兵，童小梅和陈红军等人都来庆祝。萧炎培送给贺红玲一支钢笔作为礼物，鼓励她在部队好好干。之后不久，贺红玲和叶国华启程去云南参军，萧春生和童小梅等人去车站送他们。萧春生和贺红玲依依不舍，约定一天写一封信，童小梅全看在眼里。叶芳早就看出贺红玲心里只爱自己，尽管她选择了萧春生，可他们根本不是一路人。叶芳觉得童小梅和萧春生很般配，童小梅赶忙岔开话题。贺红玲一到云南就给萧春生写信，诉说心里的相思之苦。童小梅定期来给萧炎培量血压，她鼓励萧春生振作起来。现在四人帮已经被粉碎了，他会有很多机会放光发热。萧春生考虑再三，就去供销社上班。他不怕苦不怕累，跟着师傅认真学习。师傅对萧春生一见钟情，主动请他看电影。萧春生借口要和男朋友见面，师傅只好作罢。叶国华一有时间就来文工团看贺红玲，对他嘘寒问暖，关爱备至。战友们都以为他们俩谈恋爱。贺红玲也是干部子女，贺红玲也不解释。郭黑子派瓶盖来通知萧春生晚上见面，师傅提醒萧春生不要和社会小青年混在一起，以免给供销社抹黑。萧春生连连保证绝不会和他们同流合污。萧春生一下班就来找郭黑子，没想到齐天的宿敌李尚友也在。萧春生心里很纳闷，他无意中看到赵小辉脸上被打得青一块紫一块，就随口问了一句，赵小辉谎称不小心摔的。郭黑子让萧春生把供销社的紧俏商品设法弄出来，他们高价卖出，赚的钱两个人平分。萧春生爱莫能助，供销社的商品都是凭票购买，
而且是捅够捅消。说完这些话，他就起身离开。肖春生出门看到赵小慧，赵小慧欲言又止，李尚游正好出来，肖春生只好先离开。赵小慧要举报李尚游性侵她，李尚游诬陷赵小慧先勾引他，赵小慧气得咬牙切齿。肖春生帮陈红军家干活，陈红军向他大吐苦水。叶芳经常拿钱接济他们家，每天逼着他去图书馆复习，盼着将来有一天恢复高考。陈红军觉得自己像吃软饭的，肖春生对他好言相劝，等他将来有出息以后再报答叶芳。战友陈灿打听到叶国华为贺红玲进文工团出了不少力，确定他们俩是恋人关系。贺红玲矢口否认。陈红军对高考的事感到渺茫，叶芳坚信国家肯定会恢复高考，给陈红军加油助威，陈红军才恢复了信心。果然不出叶芳所料，国家很快就恢复了高考。叶芳激动得喜极而泣，紧紧抱着陈红军不放。陈红军也很高兴。团里要选拔一批新兵到军区参加汇演，黄团长对贺红玲寄予厚望，贺红玲保证不会让他失望。萧艳秋不在家，肖春生每天早早起床给萧炎培买饭，然后就叫上叶芳和陈红军一起出门。他去供销社上班，叶芳和陈红军去图书馆复习，他们的日子过得很充实。赵小慧突然来找肖春生，肖春生向师傅请假出来见他，迫不及待想知道他脸上的伤是不是郭黑子打的。赵小慧谎称不小心撞伤，他提醒肖春生提防李尚游，担心李尚游撺掇郭黑子找陈红军算账，还透露李尚游就是大色狼。肖春生劝他离开郭黑子，赵小慧心里有苦说不出。肖春生担心郭黑子报复陈红军，他每天出门就左顾右盼。叶芳看出他有心事，肖春生没有明说，只是让他提醒陈红军处处小心。叶芳决定从明天开始，他和陈红军坐父亲的专车去图书馆。陈灿私下议论贺红玲靠黄团长的关系参加汇演，他气不过，就找陈灿理论。贺红玲在考核中脱颖而出，被选到军区汇演。郭黑子和李尚游带人来供销社找肖春生算账，他们知道赵小慧来找过肖春生。李尚游大骂肖春生忘恩负义，竟然抢了齐天的女朋友贺红玲，还为贺红玲和叶国华生嫌隙。肖春生极力替赵小慧辩解，郭黑子根本不信，对肖春生恶语相向。齐天临走前拜托肖春生照顾贺红玲和郭黑子，郭黑子不服肖春生，对此耿耿于怀。肖春生苦苦规劝他，民警随后赶来，郭黑子和李尚游只好悻悻离开。临走，郭黑子还撂下一句狠话，他还会来找肖春生的。贺红玲代表文工团去军区参加文艺汇演，他上台独奏一曲，战士们被他悠扬的琴声深深吸引。刚刚学习归来的宣传干事李东征对贺红玲一见钟情，演出结束，他主动来和贺红玲打招呼，要写文章宣传一下他。贺红玲让他去报道那些更有实力的人。叶国华也来看贺红玲，他一眼认出李东征，他们从小在大院长大，后来李东征跟着父母搬走了。叶国华看出李东征对贺红玲有意思，就把李东征的所有缺点一一罗列出来，贺红玲却不以为然。战友们嫉妒贺红玲，私下对他议论纷纷，很快就有人传出来贺红玲是总政贺副主任的女儿。贺红玲也不解释，大家就信以为真。李东征对贺红玲穷追不舍，贺红玲对他不理不睬。陈灿当众拆穿贺红玲冒充首长的女儿，贺红玲承认她不是贺副主任的女儿。黄团长让陈灿接替贺红玲做首席小提琴手，贺红玲因急火攻心一病不起，她高烧不退，被人送到医院。叶国华闻讯来医院看她，精心照顾她。肖春生很长时间没有收到贺红玲的来信，他心急如焚，马上给贺红玲写了一封信。高考在即，叶芳和陈红军去领了准考证，半路上被人抢劫，陈红军的准考证被抢走，陈红军急忙去追，没想到郭黑子和李尚游指使人去抢陈红军的准考证。陈红军为了高考准备了2年之久，他不想功亏一篑，苦苦哀求郭黑子把准考证还给他。郭黑子坚决不干，他刚想把准考证撕了，肖春生及时赶来，他愿意替陈红军受过。李尚游趁机煽风点火，一口咬定是赵小慧向肖春生报信。郭黑子一气之下捅了肖春生，把准考证交给肖春生。肖春生忍痛陪陈红军赶往考场，叶芳一直在大门口等陈红军。最后一遍铃声已经响起来，陈红军和叶芳急忙赶奔考场。肖春生因为失血过多晕倒在地，肖春生迷迷糊糊醒来，看到童小梅陪在他身边，才知道童小梅被派到考场待命。童小梅劝他下次不要再拼命。李尚游对赵小慧贼心不死，劝他离开郭黑子。赵小慧劝他趁早死心，他趁机对赵小慧动手动脚，
郭黑子及时赶来，对李尚游拳打脚踢。肖春生的伤势渐渐好转，叶芳和陈红军请肖春生吃饭表示感谢，他们俩考得不错，对大学生活充满向往。童小梅也一起去吃饭。肖春生好奇童小梅为何不参加高考，童小梅接口医院人手不够，想晚一点再考。肖春生对她赞不绝口。郭黑子去赵小慧家提亲，赵父叫上亲朋好友把她痛打一顿。赵小慧为郭黑子求情，还当众发誓非郭黑子不嫁，让家人把郭黑子送到医院。郭黑子感动得热泪盈眶。肖春生给师傅送完东西，就坐在河边散心。童小梅从叶芳就读的大学听完课回来，路过此地，就和肖春生聊起各自的理想。肖春生特意给童小梅留了一包新进的糖果，感谢他一直以来对肖妍培的照顾。叶国华在新兵连刻苦训练，各项考核都是第1名。他即将完成新兵训练，被分到部队，特意来向贺红林告辞。叶国华无意中提起李东征报道采访新兵连，他的事迹就会出现，刊登在军区报纸上。贺红林得知军区报影响力很高，就开始动心了。周末，李东征来接贺红林出去拍照片，贺红林没拒绝，还想把照片刊登在军区报上。叶国华来找贺红林，得知贺红林跟着李东征出去了，他只好耐心等待。叶国华等到天黑，李东征才把贺红林送回来，对叶国华冷嘲热讽一番。叶国华气得咬牙切齿。贺红林对李东征大为不满，一一列举叶国华的优点，把李东征贬损得一无是处。贺红林看不惯李东征不可一世、虚伪的样子，当众羞辱他一番，还一一列举他不如叶国华的地方。战士们一起鼓掌为贺红林叫好，李东征被数落得无地自容。肖妍培的问题终于平反了，肖春生的政审顺利通过了，他如愿去部队当兵了，而且就是叶国华所在的部队。肖春生欣喜若狂，把童小梅叫到家里吃饭庆祝。肖妍培不停地为童小梅夹菜，还把她当成儿媳妇。童小梅拼命否认，肖妍培就认准了她。肖春生赶忙岔开话题，肖妍培很自责，如果不是他连累了肖春生，肖春生早就应该去当兵了。童小梅拼命安慰他，他才稍稍释怀。饭后，肖春生送童小梅回家，他想到即将和贺红林见面，就抑制不住的开心，鼓励童小梅考大学，实现做医生的理想。童小梅答应会好好努力。贺红林得知肖春生即将来当兵，盼着他早日到来。临行前，肖春生来向梁东辞行，想拜托他帮忙关照一下肖艳秋，没想到齐天提前从监狱释放回来。肖春生拜托他保护肖艳秋，齐天满口答应。郭黑子、陈红军、叶芳、童小梅、齐天和赵小辉等人一起来车站送肖春生。肖春生替郭黑子和陈红军调解，希望他们俩化干戈为玉帛。火车徐徐开来，肖春生和好朋友们依依惜别，踏上了去部队的列车。肖春生在新兵连刻苦训练，各项考核成绩都比第1名段磊差一点。肖春生主动向段磊学习，段磊对他不屑一顾。钱阿毛把臭烘烘的袜子扔在床上，旁边的孟金柱忍无可忍，对他恶语相向。段磊看不下去，故意和孟金柱找茬打架。肖春生及时赶来劝架，让钱阿毛把臭袜子洗了，以免影响宿舍的评分。段磊不服气，发誓早晚离开这个宿舍。段磊在训练中处处碾压肖春生，孟金柱给肖春生加油助威，让他灭一灭段磊的威风。肖春生心里憋了一口气，想在单双杠的强项中战胜段磊。叶国华被调到肖春生所在的新兵连做排长，正好看到肖春生和段磊较劲，肖春生一口气做了70个引体向上，没想到段磊轻而易举就做了108个。肖春生不服气，想和段磊比射击，可新兵不许练习射击，他们只好作罢。叶国华打电话给贺红林，贺红林迫不及待想知道肖春生的近况。叶国华刚刚走马上任，还没顾上和肖春生详谈。贺红林盼着新兵慰问演出的时候去见肖春生，叶国华欲言又止。肖春生承认不如段磊，可他不甘心就此认输。孟金柱他们鼓励肖春生把面子找回来。叶国华把肖春生叫到办公室，两个许久未见，激动之情溢于言表。叶国华透露贺红林会来新兵连演出，可他们不能单独见面，只能等集训结束以后再说。之后不久，贺红林跟着文工团来新兵连慰问。他从侧幕缝里看到台下的肖春生，心里别提多开心了。肖春生看着贺红林在台上演奏，不由得想起他们在一起的美好时光，心里百感交集。黄团长当众表演贺红林今天的演奏很好，真情满满，希望他以后继续保持。陈灿心里不服，贺红林对他好言相劝。叶国华来宿舍检查内务，钱阿毛还没来得及叠好被子，叶国华也没有追究，
他认出孟金柱是战功赫赫的首长孟涛的儿子。孟金柱想靠自己的能力在部队建功立业，不想站在父亲的功劳簿上坐享其成。叶国华号召大家向他学习，当面指出他的态度有问题。孟金柱反而质疑叶国华因为私人关系放松对他们宿舍的要求。肖春生承认他和叶国华从小一起长大，坚信叶国华能一视同仁。叶国华罚钱阿毛做俯卧撑，还让同宿舍的战士一起受罚。